支原体肺炎来袭，我们应该如何面对？大家好，我是梁医生。今年的初秋啊，特别不太平，在医院里面，像儿科呀、呼吸科，老人和小孩得支原体肺炎的特别多。那么这个支原体肺炎到底是怎么回事？它的症状是什么？我们又如何来去应对它呢？我今天一次来给你讲明白。那首先，什么是支原体呢？那支原体啊，你听这个名字你就知道，它呢既不属于细菌，也不属于病毒，是一种呢非常特殊的微生物。所以说呢，很多时候呢去应用抗生素或者应用一些抗病毒的药物啊，效果并不好。那么支原体一旦感染人体之后，首先呢最常见会引起咳嗽，还有呢发烧。所以说呢，很多小孩啊，突然呢一上学，学校里面可能有别人咳嗽，一下染上了，就开始发烧咳嗽了。那他这个咳嗽有什么特点呢？多见是干咳，并不是所有的哈，但是呢大部分的都是干咳，痰呢稍微少一些，并且呢不光是白天，晚上呢也咳。多见是呢阵发性的顿咳，一下呢咳起来没完。那么出现这样的表现呢，可能一开始去一些诊所里面听一听，发现呢并没有明显的这种肺炎的这种的表现，那这个时候呢就可能开了一些抗生素回家了。但是过段时间之后，发现这个症状开始加重了，再去医院里面一做 CT 一检查，可能就开始肺炎了。所以说这个支原体肺炎呢，它一开始呢症状呢还比较的隐匿，但是呢进展很快，一旦呢症状加重的时候，一查呀，很容易呢就已经到了肺炎这个阶段了。那出现这样的情况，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们最常用的就是大环内酯类的药物，比如说呢像阿奇霉素，这是我们比较常用的来去治疗这个支原体感染的药物了。那除了它之外，如果说呢已经到了支原体肺炎这个程度，光用这个药可能在医院里面发现效果不好了，可能还要应用一些呢其他更厉害的一些治疗手段了。那我们常用的一些检查呢，那比如说呢去做一下这种支原体的特殊的检查，那再加上呢，如果说症状很重了，可能医生呢还建议你去做一下呢这种肺部的影像学检查。如果说出来之后发现呢已经是肺炎了，并且呢这个支原体是阳性了，那这个时候就需要进行一个针对支原体感染的这样的一个治疗了。所以说呢，在这个支原体肺炎高发的阶段我们现在呢出门尽量呢还是要戴一戴口罩，尤其是呢孩子呢去上学了，那如果学校里面有同学已经开始咳嗽了、发烧了，还是要注意一个安全距离的，别离着特别近，还一块玩，你也特别容易被感染上。并且呢，平时要注意营养，那各种各样的高蛋白的食物维生素也要吃得足足的，保持充足的睡眠，保持呢适量的运动，提高我们身体的抵抗力，防止我们去得这个支原体肺炎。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